5名青年蒙冤入狱21年，出狱后拒绝赔偿，只求当年办案人员被法办。安徽的5名青年因当时的技术能力不足，在1996年含冤入狱，法院判决2人15年有期徒刑，1人无期徒刑，2人死刑。直到2018年4月份的时候，这5名青年才得以昭雪平反。当他们在面对记者的采访时，他们的一句话让现场给他们翻译的法官都为之一颤：我们不需要任何赔偿，我们只要求把当时处理这个案子的人法办。那么他们当年究竟经历了什么？误判一事又是何原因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法院最终是如何解决的。1. 诡异命案。1996年8月25日，这天晚上，安徽某地的一个村子发生了一起命案。数名歹徒借着夜色，用装饰掩盖面部，偷袭了村民周继鼎一家。他们每人手里都拿着一把砍刀，对周继鼎一家实施了惨无人道的行为。动作轻点，让他们醒来就麻烦了。放心吧，老大，我事前在他们的水缸里下了药，一时半会醒不来，一会一人一个，砍完就跑，记住千万不要砍死人。导致周继鼎4人受伤，大女儿更是当场死亡。数名歹徒似乎意识到自己犯了命案后，便匆匆逃离，但现场并没有遗留下有用的证据。老大，我一不小心把他砍死了。什么？还愣着干什么？风紧扯呼！令人不解的是，在几个歹徒实施砍人的行为时，周继鼎一家人竟然没有一个醒来，只有周继鼎因为疼痛醒了过来。但他醒来后只发现了几名歹徒逃跑的背影，并没有看到正脸。在他得知自己的女儿已经身亡后，立刻拨打了报警电话和救援电话。此时周围的村民也早已经被惊醒，也都纷纷围了上来。在看到一家人的惨案后，他们不敢上前，因为谁也不想牵扯进来。老周家这是得罪什么人了？谁知道啊，就他那工作，仇家一堆吧。我们要不要过去帮帮忙啊？可别过去了，万一再认定你是嫌疑人就完了。当警方赶到周继鼎家里后，发现附近并没有什么可以调查的监控探头，只能询问已经受伤了的周继鼎和周围不敢靠近的村民。就当众人苦恼之际，周继鼎突然想到了什么，他怀疑凶手很有可能是周继坤和周家华等人，因为他们在不久前发生过矛盾。原来不久前，周继鼎和周继坤、周家华等人因为计划生育的事宜发生了些矛盾。周继鼎在外也没有其他仇家，在没有任何人证物证的情况下，警方将周氏5人以犯罪嫌疑人的身份逮捕审讯。事实上，周继鼎在村里的工作很不一般，他在计生办内工作。要知道，计划生育是那个年代的国策，但这一项工作时非常容易得罪人。在审讯过程中，周氏5人连连喊冤，坚称自己是清白的，并且都拿出了不在场的证据。不是我们是冤枉的。对啊，我们就在旁边看了2眼啊。有一点要说明的是，当时的警方手中并没有他们犯罪的实质性证据。面对这一情况，警方也有一些无奈，只能于48小时后将周氏5人无罪释放。在临走前，警方还再三嘱咐让他们千万不要去周继鼎家里闹事，否则事态一旦闹大将难以收手。但周继鼎在得知5人无罪释放的时候也是非常恼怒，他认为周氏5人一定是杀害自己女儿的凶手，如今不仅没有得到法律的惩处，还被无罪释放逍遥法外。周继鼎实在是无法忍受心中的怒气，他竟然拿着一瓶农药以自尽的方式威胁办案人员。你们为什么要将杀人凶手放了？我们没有证据也没办法判罪啊，你回去等待，我们一有消息肯定会第一时间通知你的。不可能，你们今天不给我一个说法，我就把这瓶农药喝下去，死在你们这里。别冲动，周先生，你女儿遇害，我们能理解你的心情，但也请你理解我们警方对此也是颇为无奈。他们不停地劝解周继鼎不要做傻事，但都无济于事。最终周继鼎还是将手中的农药喝得一干二净，尽管第一时间送往了医院，但还是无力回天。
这起案件到现在已经出了2条人命，谁也无法保证剩下的3名受害人会不会因受激而做出过激行为。无奈之下，他们只能将周氏5人重新捉拿归案。让人意外的是，这一次周氏5人竟然承认了是自己入室杀人。屈打成招。据说负责此案的民警利用一些特殊手段，他们5人都遭到了不公的待遇，他们也不得不被迫承认。就在法庭的一审上，周氏5人面对审问突然翻供，他们不仅当场否认他们杀人的罪行，更是声称自己是因为刑讯逼供才不得不认罪。紧接着便在法庭之上将自己的受伤的部位亮出，不是我们是被逼的，他们对我们严刑逼供，让我们迫不得已认罪的。而更让人为之震惊的是，原本出庭作证周氏5人犯罪事实的19名证人，竟然也有18人当场翻供，只留下周继鼎的小女儿一口咬定是周继坤拿着凶器进门。我亲眼看到了周继坤拿着斧头进门的，但很快便被周继坤的律师发现漏洞，因为周继鼎的小女儿压根就不知道周继坤是谁，更是用一句话道出真相：是不是你爸爸让你每天都要记住这句话？周继鼎的小女儿在众人的目光下直接承认了。如此一来，这起案件又一次陷入了迷雾之中。1999年3月29日，周继坤5人分别被判处15年有期徒刑、无期徒刑和死刑。这条消息一经公布，所有人都为之震惊，他们都不知道其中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明明5个月前还被证明无罪，如今每个人却都被判了刑。不过，周氏5人在服刑期间一直没有停止上诉，可是每一封上诉书都如同石沉大海，没有一丝的消息。后来，有很多法学人士也都关注到了5州杀人案，他们也都发现了此案件之中存在着很多不合理的地方，于是他们联手帮助周氏5人申冤。2017年1月19日，法庭再一次对尘封多年的5州杀人案进行审讯，并对当年的案件进一步查证。终于在2018年4月，周氏5人因证据不足被法院宣判无罪释放，他们也被释放重获自由。当法庭上审判长告诉他们可以申请国家补偿的时候，却遭到了5人的拒绝，他们当场表示不需要赔偿，只要求当年的办案人员得到应有的处罚。我们不要任何的赔偿，只要求你们能将当时负责此案的办案人员依法审判。对，我们不能白白在监狱蹲了21年，因为当年的那一场误判，导致周氏5人从无罪百姓成为了杀人犯，并且在监狱度过了21年。他们一家人的命运也因此彻底发生改变。2019年，负责该案的王怀忠因滥用职权、司法不公等被判处有期徒刑7年，并且当时与该案有关联的办案人员也受到了大大小小的惩处。冤假错案。当年冤假错案不在少数，这些都导致当事人被限制人身自由，更有甚者被判处死刑等，其中给当事人的心理创伤更是非同小可。很多当事人在经历了这些冤案后，都需要很长的时间来恢复心灵和身体的创伤。不仅如此，他们的经济也直接受到了影响。冤假错案的发生能引起很多人的不满，他们会通过各种途径表达自己的诉求，甚至会做出一些过激的行为，还会影响社会的和谐与稳定，甚至引起公众的关注，对社会秩序造成一定的威胁。维护社会秩序最重要的保障便是法律，但冤假错案的发生会让人民对法律的尊重。例如赵恩廷在无事实、无证据、无口供、无立案等情况下被非法拘禁，还有当年的于祥林案件，他的妻子张在玉患有精神病，在2人发生争吵后离家出走，于祥林报案后，警方在附近的水塘中发现女尸，经家人鉴定，很有可能就是张在玉，警方便以于祥林涉嫌故意杀人罪将其逮捕，又对其刑讯逼供，最终于祥林被判处死刑。但经过多次上诉，并且于祥林的妻子在2005年3月份的时候突然归来，被证实了身份后，公安机关为于祥林昭雪平反。结语：近些年了，我国司法系统逐步完善，
那些冤假错案也都在频繁，但整整21年。周氏5人在进去还只是少年，出来的时候却已经隐隐白了头，他们的家庭也都支离破碎。随着科技的发展，越来越多的技术手段可以用于重新对案件的检验，一些涉及强奸、杀人等案件中更是发挥着重大的作用，并且在当今这个社会，冤假错案也只会越来越少。我们的生活环境迎来了质的飞跃，让我们一同为社会的建设做出贡献。